麻辣牛骨髓。好香。可能是假的牛骨髓吗？这边都没有。天天说我吃鸡蛋糕。纯骨髓啊，看，拌一下。这种的看能不能吸出来。没有内存了。哎呦，来点这个酱酱。香辣牛骨髓啊，卤料包炖的，最近可喜欢吃了，爱上这牛骨髓了。这玩意儿可假不了，没这个时间心思去研究这假的。嗯，啊，菜市场一买回来一顿多简单，还有那心思去研究假玩意儿？牛来，嗯。超级满，它就是特别满，没吃过就不要怀疑啊。有的人他煮的火大，他没那么满，但是你煮半个小时，它都依旧是这么满。瞅瞅，什么鸡蛋糕，什么都有。嗯，哎呀妈，
配点这汤。我的天哪，炖好了，我跟你说真的好吃。多多少少上头，不吃你就想得慌，一吃你就后悔。牛骨髓，这里面太少了。这个多，满满的。去，尝尝这个，麻麻的，辣辣的，带一丢丢甜，麻辣鲜香，这个头也不小啊，这也不小，这来点小啤酒没治，符合我的味蕾，挺大啊，这个处理的话还挺干净，没有啥了，不爱吃原味的兄弟们，你们可以尝尝这个了啊，麻麻的，辣辣的，夏天了当个下酒菜，今天你又高兴了，来这小酒还有治吗？你这天天就认酒，还真的不香了，
首先它是量也行，烫也不多啊。不多。嗯。你没有烫哪来的？怎么来的那个麻辣口味呢？就不是拿这个糖煨的吗？嗯，哎呦，爽口，顺风滑过啊，兄弟们们，麻辣鲜香。